这个季节没有鱼了。然后呢，他说这个鸟冬天就饿，有的都饿死了。我说那它吃什么？他说它这就找那个沙子粒儿吃。就这样，我一想，哎呀，这个鸟挺可怜的。我只要一露头，他就来迎我、接我，就在天空中盘旋。很多鸟就那样。这个风扇也太好。